调阅相关监视器，锁定犯嫌身份。那确认为三重区的张姓兄弟，于6月13日通知到案说明。那经警方询问该兄弟党表示并未有咳嗽、发烧等症状，仅是因为好玩，所以才恶作剧。然疫情期间，此类行为鲜有可能造成恐慌。那警方在第一时间就将犯嫌通知到案，当事人虽未提告，警方仍将依《社会秩序维护法》第63条第1项第6款裁处，更将该行为依法通报卫生机关审查有无违反传染病防治法，以严正执法方式，遏止是类行为再次发生。